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这是一个网友寄过来的一个车上的逆变器啊，应该是原车的啊。这个逆变器呢是他自己家里修过的啊。这个逆变器呢，它就换了这4个桥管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这个桥管呢根本上是没有焊接上啊，可能是烙铁的温度不够。像这种情况呢，肯定是不会工作的。最开始呢我还以为捡根漏，就是这里没焊接好的啊，结果呢进行检测呢，还是发现这有问题啊。主要的问题就还是这个驱动有问题，它这有4支桥管，测的话就这一支呢是有这个驱动信号的，其他的3支呢是不能正常工作的啊。当然这个前级的升压是检测的是没问题的啊。它这呢也是一个正弦波的逆变器，它这个主芯片呢是一个专用芯片啊，上面没有型号啊，这个肯定是配不到。那么如果这个芯片是损坏呢，就修不了了啊。当然我用示波器检查了一下啊，发现这个芯片的输出的这个高低频的这个4路驱动信号是正常的。那么这个反面呢有一个驱动啊，就是这个半桥驱动芯片有一对啊，就和我们之前的2110一样的啊。它这个芯片呢应该是坏了啊，因为它输入是正常的，输出是没有啊。这个芯片呢我也买回来了啊，这个型号呢是L6388啊，我们可以在网上看一下这个芯片的资料。好，这边就是我在网上找的这个 L6388的这个芯片资料啊，它是有2种封装，一种这种直插的，一种贴片的。我们看一下下面它这个内部图啊，我们就不用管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引脚定义啊，这有一个低频输入、高频输入、供电低，后面的这个第8角的是一个自举升压，这有一个高频输出，一个低频输出。啊，这里应该还有一个保护角啊。那么像这种芯片呢，就是这种半桥驱动芯片啊。那么我们既然测这个第1角和第2角的这个输入正常的，输出没有的话呢，那我们肯定就要怀疑这个芯片有问题啊。那么我们现在这个芯片既然买回来，我们把这个芯片代换上去，看能不能正常。好，这边的这个小板拆下来了啊。这边2个芯片呢，就是这个半桥驱动芯片啊，这个是一个运放啊，还是一个电压比较器啊？这个具体型号也看不清楚啊。那么我们现在把这2个芯片给它换上去啊，这2个芯片已经新的买回来了。好，这个芯片换了之后呢，给它小板装上去了啊。这个是旧的芯片，这个是旧的芯片啊。然后这个管子呢也全部给它焊上去了啊，大家可以看啊，全部都是焊上去了啊。然后我这边接了一个万用表，接了一个灯泡，还接了示波器啊。我们来通电看一下，开机。好，这个灯泡亮了啊。这个万用表这边呢接触不好，我们动一下，显示200啊，这个表没接好，显示217伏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示波器啊，示波器上面这个峰值电压是312伏，然后也是正弦波啊，频率是49.6赫兹。好，那么这个车载的逆变器就修好了啊，主要就是换了这2个芯片啊。好，那么本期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。